买贵了吧，后悔了吧，哥几家我就让你再等等再等等，你没偏是不听，就咱家那个晋河零添加的原浆醋啊，谁是 9.9 啊买的一桶，那您可能是买贵了啊，咱看一下后台没发货的话咱赶紧退了吧，您看一下老弟这个链接都给你卷到什么价格了，厂家呢是 9.9 啊给咱发一桶，另外呢老弟为了回馈新老粉丝对老弟的支持，咱直接挂一张1块钱的券啊，咱哥几家点开下方链接领券去下单，直接是 8.9 啊给咱发一桶零添加的原浆醋啊，2.5升重大概就是5斤装的，并且呢咱家的款原浆醋啊是纯粮酿造的啊，配料表干干净净啊，只有水、高粱、麸皮、大麦、豌豆还有食用盐啊，就这几样，没有任何其他杂七杂八的添加，像咱平常拌个凉菜了，炒个热菜了，腌个海鲜了，蘸个饺子了，怎么搭配呢都是嘎好吃，咱家的款原浆醋呢是中国醋都啊山西省青石县啊生产的原浆醋，配料表呢干干净净啊，都是纯粮酿造的啊，咱们吃着更放心，关键呢今天的价格啊也是便宜到姥姥家了，厂家呢是9.9啊给咱发一桶，另外呢老弟为了回馈新老粉丝对老弟的支持，咱直接挂了一张1块钱的券啊，咱哥几家点开下方链接领券去下单，直接是8.9啊给咱发一桶原浆醋啊，2.5升重，厂家控价之后呢老弟这个优惠券啊随时关闭，趁着这活动咱赶紧去楼单啊，点开下方链接看一下老弟的券还有没有，如果是8.9给咱发一桶的话咱赶紧去安排。